要呼吁所有的朋友哈，一定要加老师的 LINE 好友。我这是蓝盾，这是蓝色的，这是你可以输入宇阳乐活家族就可以加入，然后是一对一，你不要害怕，你写了一大堆，不用担心，我们都是一对一，只有老师本人跟老师的亲营的团队，就是一点点人会回答这些问题，好，所以有时候速度慢一点，请大家就不要太紧张，慢慢的一定会回复你所有问题。好，所以你第一个可以加老师的 LINE， 然后呢，如果台湾的朋友呢，你可以加入我的 APP， 常常有好康的都在里面，我就不一一讲。然后呢，马来西亚的 APP 是这个颜色，大家一定要加，或者加 WhatsApp。WhatsApp 的电话在这里，大家可以加一下。为什么一定要加呢？我本来以为台湾的诈骗是最多的，发现现在马来西亚、新加坡也都有诈骗，一定要加入宇阳老师的 APP， 加入宇阳老师的 LINE， 这样子可以让你在每一次买东西的时候呢，都是不会上当的。